我们现在来宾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已经坐在我的面前了。嗨，林医师，谢谢你哦。谢谢。今天我们能够邀请到台南医院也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我要特别谢谢一个幕后的好朋友，他原来是台南成大医院外科教授李伯章，他也是我们台湾移植医学中心的理事长，也是医学会的理事长。他现在是我们属立台南医院的院长，是我们的院长。你有没有被迫来的？没有，我很高兴，就是有给我这样一个机会，可以跟这个各位听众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些卫教的一些新的医疗概念。谢谢。我们警广医疗网的节目已经开播大概有5年了。那今天你知道吗？你是属立台南医院的第一位医师群第一位。哇，太荣幸了，太荣幸。所以谢谢，我会记得你，你也会记得我。是。因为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题目也非常有趣，跟所有年轻的、壮年的、老的、少的通通都有关系，那就是谈睡眠。你知道什么是睡眠障碍吗？你有没有睡眠障碍？你会说我哪知，我都已经困去呀，我怎么会知道？所以家人最清楚。今天这个节目要播给我们家里有人和你会对他这个打呼很大声，甚至会提心吊胆。我们谈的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因为枕边人听到人家打呼，突然声音就不见了，你会想说，这个人到底还有没有在呼吸？隔了很久很久，他又开始打呼，变成打呼你才安全。这个没有打呼的时候，你说怎么了？这个叫我想今天我们的专家林正佑医师在我们的节目里面，你可不可以先模仿一下什么叫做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候？叫这是第一声，中间是要停了几秒才算是终止啊。好，谢谢主持人。一般来讲是这样我们睡眠，我就让你先模仿。模仿啊，好，先模仿一下。是。大概来讲，在鼾声的话，其实我们最常听到都是这样。这是正常的，对，这是正常。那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在这个呼吸道有阻塞的时候，你在你的软腭一些软组织会产生一些震动，那震动的时候就会有产生一些声音出来。可是呢，当你如果这个打鼾到一段时间之后，突然之间会怎么样？就是终止超过10秒，就是这样子。没有声音了。对，完全没有声音，突然之间就真的又开始了。所以呢，对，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呢，常常正如主持人所提到的，就是说我们来门诊的时候，大概都是这个老公都是被老婆这个压着来的。就是怎么说呢？就说我老公呢这个打鼾太大声了，那有时候呢他突然之间就没有声音，甚至超过10秒钟以上，他都会把他摇醒。那因为什么？她怕她老公这样一睡就不见了，就过世了这样。那可是老公呢，常被摇醒就会说你给他吵醒吗？然后他翻个身呢，又继续睡觉。可是老婆就会很气，就是我又不是故意吵你，是我真的担心你的健康，甚至产生一些夫妻之间的一些争吵这样子。打呼可能不会让另一半睡不着，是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突然鼾声不见了。那个会旁边人突然醒过来说怎么了？对，然后就像刚刚林医师那种又大口的喘气。哇，你身边有没有这样的人啊？我知道睡眠障碍除了你刚刚说的中止症候群之外有人会磨牙，还有人会脚抽筋，甚至会有梦游啊，或者是根本睡不着，这也算是睡眠障碍吧？是，其实睡眠其实就从很久很久以前，其实大家都认为是睡眠就是我们要晚上休息的时候是需要这个睡眠这个过程里面让你的身体能够恢复那实际上呢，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其实是会出现一些疾病的所谓的睡眠障碍。那包括最常见的就是失眠就是一整个晚上就是很不好睡。比如说
入睡困难啊，睡眠半夜就中断之后呢就睡不着了。好，这是最常见的。那当然第二个最常见的就是所谓的这个严重的打呼，甚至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那比较极少部分就是说，有些人晚上睡觉呢，他会怎么样？肢体会抽动，会不自觉就会抖动了哈。那还有更少不到0.1%，就是猝睡症，他可能白天呢跟你聊聊天啊，或者是骑着脚踏车，就突然之间就是进入熟睡期。那更少部分就是诚如主持人刚刚所提到的，就是说，晚上睡觉一直磨牙的很厉害，甚至呢半夜会自己起来去怎么样去这个厨房里面去倒牛奶喝，可是呢喝一喝就直接睡在这个厨房的地板上，早上才知道哦。那或者是半夜的时候有可能会产生一些会这个暴力行为，会哭喊啊，会大叫，这些都是属于睡眠障碍的其中一部分。那我们今天主要谈的一个重点就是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它其实是在我们目前的门诊里面睡眠特征里面是最常见，也是最让大家感到困扰的一个疾病。像严重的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它大部分都会发生在一些什么样的人当中啊？睡眠呼吸中止症它的发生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呢，从鼻子或喉咙呢，一直到我们的这个咽喉的地方，有一些软组织呢比较肥厚，比较松弛，造成阻塞，所以变成是说他睡觉的呼吸的过程里面呢，它就会被阻碍，他没有办法把足够的空气吸到我们的肺部。那什么样的人会造成这样的一个上呼吸道狭窄呢？第一个是什么？肥胖的人。第二个是什么呢？下巴比较短缩，下巴比较小的人。第三个是什么？蒜头鼻。蒜头鼻就是说，为什么鼻子还会有关系啊？对，会，因为蒜头鼻就是说，他看起来鼻子就是大大的，然后常常有鼻过敏。人家说那是财鼻呢。对，可是过去都有这样的，可是呢，在我们临床上看到很多，就是他常常进来就一直哈啾啊，然后鼻塞，就是整个鼻子擦得红彤彤的，一直这个卫生纸这样一直擦鼻水，像这种鼻子有毛病的病人也是容易会有呼吸中止症。那第四个呢，就是说他可能本身他的脖子是比较短小的。脖子短小的，那刚刚所提到这些特征呢，就是属于这个容易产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好发的族群。那男生跟女生的比例呢？是不是男生比较多？对，确实是如此。那会造成这样的一个呼吸中止症，男生是相对比较多，而且呢，随着年龄呢，比例也会越来越高。一般来讲，我们根据流行病学的统计呢，在一般的成年族群来讲的话，大概有10%到30%呢，其实他们是容易有出现，尤其是40岁以上的这个中年族群，大概有将近30% 是会有这个打鼾的现象。可是如果到严重的就是所谓的这个呼吸中止症呢，男性大概是差不多4到5%，女生的话差不多2%，比较少一点。刚刚你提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我们讲的是大人，会让我担心小孩子会有这种症状吗？哇，主持人你问的问题非常的好。其实呢，就是说小朋友来讲的话，他当然呼吸道也有可能会因为这个组织阻塞造成这个打呼嘛哈。那其实就我们所了解，小朋友在整个成长过程里面呢，他的呼吸道其实是很通畅的。所以在流行病学，我们大家所知道的是，小朋友其实在这个国小国中之前，其实他们要打呼的机会是非常非常的少。如果有的话呢，其实大部分都是因为什么？就是比如说鼻过敏，或者是说是这个他的这个咽喉的这个扁桃腺很大颗，长期的反复性的扁桃腺炎，这就会有可能造成他的睡眠的时候会呼吸中止。那比较糟糕的是，比如说像我们前阵子就遇到一个小朋友，他才很小，年纪很小，差不多只有2-3岁。可是呢，因为长期打呼，妈妈认为说小朋友打呼很可爱啊，所以他们就不是很在乎。结果呢，发现最近就是过去的这半年来，小儿科医师跟他讲说，他的生长曲线都没有增加，没长大。对，都没有长大。后来小儿科医师就说，他觉得这样好像不太妥。那妈妈又跟他抱怨说，他小朋友晚上都睡觉的时候，他的呼吸其实就是打鼾声很大声，甚至有时候会有一些发出一些好像突然终止，就呼吸就终止了。那医生才说那会不会是这个问题，就转介到我们的睡眠门诊来。就一检查起来，确实是属于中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确实也会影响到他的成长。那后来你怎么办呢？后来我们就是有给他做一系列的检查，还有睡眠的检查，还有就是临床上面的评估，就有发现是他嘴巴一张开，他的这个喉咙里面的扁桃腺很像2颗大的什么
草莓，非常非常的大，所以他光是白天，后来问了一下妈妈说，因为他的整个咽喉里面的组织比较肥厚嘛，所以有时候妈妈喂他吃稀饭什么他都不太想吃，因为他吞不好吞。好，小朋友就是因为他觉得整个空间是阻塞的。那后来我们的评估结果发现是问题是在这个地方，之后我们就给他做一个手术的处理，那让他的扁桃腺的这个的空间呢，把它这个挪移开来。结果妈妈说，现在手术完，现在已经差不多3个多月，他已经胖2公斤了。刚刚林医师也很具体的告诉我们警广家族什么是睡眠障碍，还有出现抽筋啊、磨牙呀，或者是睡不着。我想请问一下，到底一个正常的睡眠时间是要几个钟头啊？以前我们当学生的时候，他说你们要睡饱哦，睡饱就是8个小时。那也有人说我4个钟头就够了，有没有一个标准值啊？我觉得这个主持人问得非常的好，就是说大家一定会好奇说，那我多久才睡多久才睡得饱？其实讲实话是每个人都不太一样的。那当然我们也会一个平均的，就是大众的一个最常见的那的一个睡眠时间。那根据这个流行病学研究，大概是6到8小时是一般最多人认为他睡得足够的时间。可是自己的时间睡多久，其实讲实话，只要你是能够睡得自然醒，好，那我想应该就 OK。那只是说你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自然醒？因为现在人工作忙碌啊，学校功课忙碌，实际上我们的建议是你可以至少先睡3天，是没有在闹钟把你叫醒的情况之下，先睡饱3天，把过去的这些睡眠债都给还完了，让你的身体已经恢复了。那你第4天的时候呢，再一样晚上差不多10点开始睡到隔天早上你醒来的时候的时间，大概应该就是你个人生理在此时这个年龄层，大概你觉得睡得饱的一个时数这样子。还有一些老人家他们会觉得说弄困没起啦，我弄困不饱，所以就会依赖安眠药。在你的临床上有没有这样的一些患者？有，因为有些年纪大的一些病患，他们来医院求诊的时候，都是认为说我拢是暗时困了不好，那我弄吃安眠药啊，可是呢，因为干嘛讲我越吃越重，可是问题是还是问题没有解决。那实际上我们应该回归到一个要先讨论一个问题，就是说，那到底我们一般中老年人他们的睡眠时间到底是跟一般的年轻人有没有不一样啊？事实上，我们刚刚有提到一个，刚刚主持人提到的。一般成年人、成年人大概是6到8小时。可是呢，随着我们的年龄的一个增长一般到60岁以上了，大概他们一天晚上，我们估算过大概是差不多4到6小时。一个晚上是4到6小时。所以说，你如果要想说期待你跟你以前年轻20几岁一样能够睡8到10小时，那这样可能你会给自己很大的压力，因为我们年纪大，大概可能就是4到6小时就算饱了。所以当你如果假设说晚上你睡到早上可能是3、4点起床，你就想说是不是需要再吃安眠药继续睡？不一定，你可能要回过头来想，你前一天的晚上你是几点就寝的。如果假设你一个晚上有睡到4到6个小时，实际上你就可以早上4点多你就可以起来去晨间做运动啊，不一定说非得要吃安眠药不可。对，刚刚私底下林医师在跟我聊天的时候，他说有些老人家去备店假爸就倒在床上等睡觉，然后半夜1、2点起来，他当然觉得说我弄困不喝水。对，没错，就是说我们在临床上也是，所以这所谓的就是我们要在一开始问诊的时候，其实都会问这个患者，就是说这个贝贝你晚上睡觉你都几点上床睡啊？你都多久会睡得着啊？大部分来讲都会说，哎呀，现在这个社会上的这个事情很多，事件很多啊，然后新闻他也觉得不喜欢看啊，连续剧也不好看，所以他都想说反正都7、8点就上床去躺一躺，他都没有睡，他都说他都没有睡，他都很晚才睡着。可是呢，我们有做了一些监测呢，发现这些伯伯们其实他们上去躺不到1个小时就睡着了。所以当然你如果假设8点睡5个小时，其实他已经凌晨1点，他其实已经睡饱，可是他还是一直吃安眠药。我们曾经遇到一个伯伯，他一个晚上可能要吞到8颗的安眠药，他才有办法说他睡到早上7点起床。
可是我觉得我那时候就当下就有点压抑，就跟北北讲说，北北你这样的处理睡眠的问题其实是错误的了，你应该是要找出原本的原因，然后告诉你正确的睡眠习惯，就不一定要一直依赖这个安眠药。现在我们访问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林正佑医师，谈严重的打鼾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其实听众朋友会说打呼是很正常的嘛，又很普遍，但是严重的打呼它就不健康了，而且会伤害到我们的身体。请问一下林医师，你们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到底怎么样去诊断？如果他们去到你门诊，你们会怎么样去诊断出来他就是这样的患者？是，这个确实是很多民众他们有这样的疑问，可是他们不知道怎么去就医，或是说怎么样去能够了解自己有没有这个问题。然后那其实大概来讲是这样，就是说其实一些大型的医院医学中心其实都有开设所谓的这个睡眠特诊。那所以民众如果假设有这个睡眠的一个障碍，有这样的困扰的时候呢，大部分进来诊间，我们第一个其实都会希望民众可以提供给我们这个下面的这些资讯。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要知道你在过去的这3个月过去这3个月你大概你都是晚上是几点就寝的，那你自己觉得你在床上你觉得你会躺多久你就会睡着，其实自己大概都会知道，就是说你会不会，如果假设我们过去的经验是说，如果假设你在床上躺超过半个小时以上都一直睡不好，其实我们就认为你是入睡困难的。那我们就问你说，你晚上会起来尿尿吗？会起来半夜醒来几次？那醒来之后呢，你在入睡的时间大概是多久才睡得着？第3个部分我们就问说，你早上醒来你都几点醒来？那你醒来之后你白天会不会再睡回笼觉？这样子大概病史我们先询问。第2个部分就是我们会给他评估他的上呼吸道是不是会有这个阻塞，刚刚有提到的就是包括鼻过敏造成的鼻息肉肥大啦，或者是咽喉的扁桃腺肿大啦，舌根肥大啦，一些上呼吸道其他一些组织的松弛或肥大。那接下来最重要就是我们给他安排一个诊断室，就是睡一整个晚上的睡眠检查，这个是需要在睡眠中心睡的。睡在医院？对，这在医院里面。健保给付吗？这是健保给付的。那大概目前的给付的点子是真的在跟国外比起来是真的很低很便宜就是所以大家如果假设在您的住家附近的医学中心有睡眠的中心的设立，其实是很幸福的一件事情因为像就我们台南市来讲，目前的床位就我所了解只有6张床，可是我们推估在大台南地区这样子，大概有3万个病人是有这样的困扰。所以大概来讲的话，我们还是希望能够透过睡眠中心的检测，会比较有一个客观的依据。现在你听到说话的呢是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林正佑医师，在我们今天晚上警广医疗网的现场节目，告诉大家严重的打呼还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我请问一下林医师，这个呼吸中止症候群像刚刚节目一开始你模仿那个打呼的声音还有那种喘气，那个对我们身体有没有什么并发症啊？如果长久这样下来，会。那就目前来讲，这个整合了过去的这几年的这些临床上的这些记录来讲，我们发现是如果每天反反复复就是你睡觉的时候都会有缺氧，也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症，造成你身体里面的氧气量不够的话，最明显的已经是被证实的，就是说它对我们的心血管的功能一定是会影响。那为什么会对心血管功能影响呢？我举一个例子给各位听众朋友来了解，就是说我们在这个睡眠中心检测的时候呢，我们会测他一整个晚上至少6个小时，他会不会有呼吸中止超过10秒嘛？刚刚有提到。可是呢，我们曾经遇到过有患者他窒息的时间是128秒，超过2分钟，完全一口气都没有吸进去，缺氧对，它的氧气量一般正常是90到98%，在我们身体里面的血氧量，那结果它的血氧浓度掉到只有61%，这样会不会变笨啊？
照理讲是不会，可是你就是没有办法熟睡。为什么？因为我们身体自然就是有一个驱力，生理上的能力会驱动你说你不可以再熟睡了。所以这样的人呢，他在第一个他有几个面向，第一个面向是他会呼吸中止，完全氧气跑不进去，所以他的心血管系统就会得不到氧气。第二个是什么？大脑就会因为这样被迫要清醒，所以这样的人呢，他没有办法熟睡。你可以看到他睡眠的一整个晚上监测起来，发现他都是在浅睡期，他没有办法熟睡。那其实在睡眠的整个过程里面，熟睡期是很重要的哦。也就是说你睡得好，也就是说你进入熟睡期的话，那你这个在身体的组织的修复啊，免疫功能的这个调节啊，都是需要熟睡期。所以这样的人呢，他睡一个整晚上，他早上起来都会在门诊都会跟医生讲说，医生我都困不饱，我开起来度过，我上班开会弟弟都会打哈欠，大概就是因为这个整个长期缺氧，反复缺氧，那造成你的心血管功能不好，白天注意力不集中。那最常见的就是目前临床上最常见就是第一个会高血压，年纪轻轻，我们曾经遇到过100多公斤一个胖胖的一个年轻人，那30多岁，结果他的高血压都已经在吃高血压药，而且血压控制都不太好，都190、200，收缩压都蛮高的。那第二个就是容易会有心绞痛啊、心肌梗塞跟脑中风的这些风险。哇，没有想到一个睡眠不好啊，它的并发症影响那么大。对，是各个层面都有的，包括甚至在过去这3年的研究，我们发现有些为什么他的血糖控制不好，那他的有出现一些代谢性症候群，也就是说他会有高血脂、高脂肪啊、高胆固醇啊，这些其实都是因为长期缺氧造成的。林医师，像这样的一个状况，有些人他的工作是3班制的，他晚上可能根本没有办法睡，也会影响到他的新陈代谢，是会不会导致他的睡眠也不健康啊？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其实就在我们台湾，其实我们已经进入一个属于这个一个社会发展非常健全的一个国家哈，所以我们晚上其实跟白天是一样，24小时社会一直在运转，所以3班制的这个轮班制度呢，其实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工作形态。那如果假设我们在这几年遇到了一个情况，因为像在台南地区，因为本身我也是职业病科医师，所以我们会接触一些在职业病科，对，职业病科专科医师，所以我常常有时候会遇到一些就是属于在台南科学园区的一些高科技厂，他们也是属于3班制，那常常他们会觉得睡不好。那睡不好的话呢，如果假设他们又合并有这个比较胖啊，那造成呼吸中止症，那就更糟糕。所谓的轮班的一个睡眠障碍，其实在医学上面就有所谓的这个轮班工作的症候群，就睡眠障碍。这样的人他们大概是怎么样？就是晚上是不睡觉，那白天呢可能8点下班之后才回家睡，那结果他的日夜周期是跟一般人是不一样，所以他的新陈代谢确实就诚如刚刚主持人所讲的，是比较不太好，会乱掉的。那日夜周期乱掉的情况之下，他代谢就变差，结果呢他晚上的时候呢，他工作期间呢，因为整个荷尔蒙会有点影响，所以他晚上有时候都会喜欢吃一些油炸类的食物。那所以这种轮班工作者，如果他晚上又吃油腻的食物，白天一直睡觉也没有在运动，就比较容易胖。那刚刚提到了嘛，这个胖的话也是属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危险因子，所以如果同时又轮班工作，然后又因为胖造成他有呼吸中止，哇，那这个睡眠的问题就更大了。对啊，要睡觉前吃油炸，特别是盐酥鸡非常好吃。对，那有些人呢，他在睡觉前他说要喝点红酒，可以帮助他睡眠。也有一些朋友呢，他会习惯的在晚上睡觉前去做运动，他要代谢，这些 OK 吗？会不会影响到我们健康的睡眠？哇，这个今天主持人问的问题，我觉得这都是很棒，我想也是各位听众朋友很有兴趣然后想了解的。确实是这个红酒这个问题其实也趁这个机会跟各位听众朋友分享，就是说所以人家说睡前喝一点红酒对自己是养生可以让你的整个心血管系统是很好。可是呢，我们的建议是，如果假设喝这种酒精类的东西，如果假设你喝了过量，比如说喝了半瓶3-4杯以上，其实酒精浓度如果比较高一点的话，会影响到你的整个睡眠，也就是说会让你的熟睡期的比例会下降。
刚刚我提到了，我们睡眠期最重要就是要熟睡期比例能够比较高一点，所以变成是说喝酒来帮助睡眠错了。第一个就是你可能都是会处于浅睡期，第二个酒精的话有时候会利尿，所以你晚上其实你会起来尿尿，所以会造成你的睡眠中断，所以我们不鼓励过量的喝酒。那第二个呢，刚刚主任有提到是运动的问题嘛，那运动的问题是我们的建议是这样，就是说当你在运动过程里面，当然你会流汗啊，然后觉得很舒服，可是呢相对来讲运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就会激发你的什么自律神经，让你的交感神经兴奋，当你过度兴奋的情况之下，就是心跳增加啦，血压提高，你回到家的时候你整个身体的状况还在紧绷的状态，所以你要如果假设我们建议是你在就寝前1个小时最好是不要去运动，如果你真的要运动，我们建议你是至少间隔3个小时以上，那这样让你的整个的系统能够再安定下来，然后在睡前的时候是比较心情比较平和的情况之下来入睡的话，你的睡眠品质会更好。现在你所收听的是警广治安交通网高雄台 FM93.1，礼拜一警广晚自习，我们推出医疗网的现场节目。今天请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告诉大家，严重打鼾你怎么办？睡眠呼吸中止的话，家人要怎么来帮忙他？因为他本人是不知道的啊。我想请问一下林医师，像女生不止男生会打呼女生如果有严重的打呼，她的家人会想说是怎么回事呢？那是正常的吗？会不会跟女生的一些生理期有关系？如果就女孩子来讲，如果假设她在年轻的时候就有这个严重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其实会影响到比如说她在怀孕期间，因为怀孕期间的的女孩子她本身因为怀孕 baby 她全身是比较容易浮肿的，所以在过去的一些研究上面我们就发现她的打鼾的严重度会比她还没怀孕之前其实会更严重。那刚有提到了就是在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身体缺氧嘛，那小朋友的氧气啊他的血氧其实是透过胎盘脐带来自于妈妈，如果妈妈在怀孕期间是很严重的呼吸中止症的话呢，其实小朋友会受影响。那我们之前的就是曾经在临床上就曾经有碰到一些例子，就是说妈妈她怀孕期间呢，她体重高达90几公斤，那结果呢常常她会发现有时候宫缩的比例很严重，那我们有一次就给她评估了一下睡眠的情况，就发现妈妈在睡到一半会窒息，那窒息的时候她因为呼吸中止症嘛，就小朋友的心跳跟着下降。哇，对，当妈妈又开始快速换气的时候呢，小朋友胎儿的这个心跳又开始恢复正常。那小孩的脑会不会受到影响啊？那段时间没有氧气的供应。对这个问题的话，目前的研究报告不多了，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断定说小朋友会受影响。不过可以确定的是，在小朋友在生长过程里面，也因为这样反反复复，所以我们发现这样的小朋友他出生之后，他体重就比较小一点。它会有受到一些影响，所以我们的建议是说，就女性朋友，如果假设她在年轻怀孕之前，其实如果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呢，我们建议其实是要处理，包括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就是如果是肥胖的话，我们就减重；那如果是其他因素，要针对问题来做解决，那在怀孕过程里面应该会更顺利。谈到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因为我们南部地区做这个专科工作的，事实上除了我们今天的来宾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之外呢，还有一位是长庚，所以我想请问一下林医师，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在治疗这一部分，虽然很多医院都会说他们也有这方面可以治疗的方式，但是你投入这个研究工作已经有10年了嘛？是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彻底改善或者是非破坏的，也就是说不一定要透过手术，可不可以简单的跟我们的朋友介绍一下，可以让他们多一些选择。 OK， 谢谢你。那就是可以跟各位分享，就是说大概目前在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大概我们第一个其实
重要的一点还是要经过临床上的评估，看你是不是整个呼吸道有阻塞啊，那个解剖上面的构造问题。第二个，我们建议真的是要做一个睡眠检查，一个客观的一整个晚上的睡眠的监测。那有了这个数据之后呢，我们大概就知道你的严重程度。那一般来讲，我们会针对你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严重程度，我们会分为单纯的打呼，或是轻度、中度跟重度。那我们的建议并不是说所有的只要打呼就是开刀就可以有效。那其实就我们在临床上，我们会建议，第一个，其实全世界目前公认最有效的方法是非手术的方法，是用呼吸器、呼吸辅助器，尤其是针对重度的患者。那呼吸辅助器的话，是可以在你的睡眠过程里面，可以提供足够的空气，让你的呼吸道不会塌陷，让你睡得一夜好眠这样子。那如果假设是你觉得戴呼吸器不习惯的话，那才能考虑到比如说用减重，或者是戴止鼾牙套，或者是用手术。那其实不同的方法呢，它依据的还是你睡眠的报告。所以我们建议各位听众，就是说当你有这个问题的时候，其实你要跟你的医师做充分的沟通，而且要经过客观的检查，再来找出对你最适当的治疗方法。什么叫做呼吸辅助器？它是在你睡觉的时候戴什么？那是什么样的仪器啊？呼吸辅助器呢，它不像一般人印象中说是不是这个属于在加护病房里面使用的这个辅助器啦它其实没有那么的恐怖，它其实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机器，它的大小大概就是一个便当盒这么大。它的用意是什么？就是说要把空气透过这个主机呢，透过这个管路直接把空气送进去你的鼻腔里面，所以它有一个鼻部的一个面罩。一个面罩是非常软的面罩，它会罩住你的鼻腔，然后把空气打进去你的上呼吸道。刚刚我们提到嘛，为什么会呼吸中止症，就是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塌陷了，所以你罩住你的口鼻之后呢，把空气打进去，让你的呼吸道是通畅的，所以你一整个晚上呢，你就不会有这个所谓缺氧窒息的问题。早上起来，常常很多病人他试用完，当然先决条件是要一整个晚上戴得住了那戴得住的病患，他们都会跟你回馈说，他们觉得从来没有这么神清气爽，对睡饱了嘛，对，所以可是不过因为主要是问题是这个也是要先去让患者尝试我们都会让病患免费试戴2个礼拜，确定他戴得住，而且有帮忙，而且他的整个血氧跟中止症有改善，那我觉得才适合选配这样的一个呼吸器。我们警广的朋友一定说，主持人赶快问健保有没有给付啦？这个一块的话，睡眠检查是健保有给付，可是呢，如果呼吸器的话，目前是没有。不过当然就是说，它的费用的话，现在费用其实也是蛮贵的，大概是超5、6万到7、8万都有。那只是说，原则上应该是要先评估对自己如果是有帮忙的，那可能还是可以选购来改善自己的睡眠品质，让自己的这个我们常常讲说，你睡得好，你就会过得好。而且呼吸辅助器不一定适用每一个患者不是，要评估。对，要评估，就是说它适用的其实是针对中重度。就像有些民众都会常门诊问我说，医师，我觉得我戴不住，我看很多电视广告或是网络上都有所谓的止鼾牙套，我可不可以戴个牙套就可以解决？其实也是在这个机会跟各位听众分享，就是说止鼾牙套也是可以选择的一个方法，也是不错，因为毕竟它不是非侵犯性，可是它不适合于中重度的患者。也就是说，它牙套的用意是为了矫正你的口腔牙齿的整个的相关的一个相对位置，期待可以让你的舌根后面的空间是变大，可是它不是所有的患者都可以用。今天在我们警广医疗网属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跟我们谈有关睡眠的问题。我想请教一下林医师睡午觉好像也是很多人普遍的习惯啦特别是步入中年以后，他说睡午觉眯一下5分钟10分钟都很好，有助于下午的工作可是睡午觉会不会在健康的一整天，有些人说可能我睡了午觉晚上就睡不好，你对睡午觉的定义跟看法是怎么样？这个问题是这样，我们应该先也一样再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说我们正常人的生理我们其实在24小时的监测里面呢，我们其实在一整天里面，我们大概有2个时段，其实是我们的大脑会告诉我们他想睡觉。
一个是晚上大概10点11点开始到凌晨的差不多3点，那时候是你的睡眠的驱力是最强的时候，会让你想睡觉。第二个是什么？是中午1点到3点的时候，这是一般正常的生理是这样子。所以变成是说，如果我们中午的时候如果能够小睡一下，其实我们是蛮鼓励的。为什么？因为你在小睡的过程里面呢，你可以让你的整个的身体的体力能够恢复，而且你让你的思绪能够静下来。其实小睡我们是支持的，只是呢睡多久这是一个问题。我想很多听众朋友一定会说，可是我睡如果我睡超过1个小时我头就会痛。不要怀疑，相信你的直觉，这就是对的。也就是说，当你的睡觉午睡时间超过半个小时以上了，其实讲实话，甚至有些人睡2-3个小时，你晚上就睡不好了。好，这是一个时数的问题，长短的问题。那第二个是睡觉的时间点，如果假设你1点多睡，我觉得是很不错的，就是说可以让你放松休息。可是如果你假设你是傍晚4-5点以后才开始午睡，睡2-3个小时，那这样就不健康了。最后呢，我想请教一下我们蜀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如果谈睡眠它到底什么是睡眠呢？有没有分期第一期它是进入什么样的一个是熟睡啊？就像有些人，我们明明看他都打呼了，他还跟你说我根本没睡到底什么叫做睡眠？还有就是睡觉前有没有一个培养什么样的环境什么样的方式，让我们大家眼睛闭上的时候得到的是一个健康的，是一个我们觉得很饱足的睡眠。OK， 那其实在我们的睡眠生理里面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在一开始入睡，大概睡眠是分为3期，1期、2期、3期，那还有再来就是所谓的这个快速动眼期，然后这个是有一点比较学术一点，不过简单跟各位听众朋友分享，就是说我们在睡眠的过程里面，一开始的时候会先上床躺着睡觉嘛，眼睛闭着，大概正常来讲应该理论是30分钟之内你应该就进入第1期，就是开始睡觉了。那这时候呢，你是有点就是迷迷蒙蒙在睡觉的一个过程里面，那等到你再更熟睡一点就进入第2期，然后再进入一点再更深熟睡你就第3期。到第3期其实你跟外面的讯息就会比较中断了，你就已经开始在进入睡觉的一个真正的熟睡过程。那这个时间才是我们身体里面包括荷尔蒙啦、组织啊这些开始我们身体神经系统整个就开始在做一些调和修复的一个过程。那在另外一个刚刚提到就是快速动眼期，是说你就是做梦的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在睡觉你明明已经睡得很熟，可是可以看到这个人呢，他眼球一直在动，表示他正在做梦。那一整个晚上大概会4到5个周期，然后到凌晨的时候呢，你就会变成从熟睡期变成第2期、第1期，然后眼睛睁开就醒来了。对，所以大概这是一般正常的睡眠周期。所以各位听众来讲，我们当然是希望各位能够，如果要睡的话，是能够直接能够这个从1、2、3很顺利的进入到熟睡期，这样是好的事情。这样子。那睡觉有什么好的一个仪式吗？或者让我们有进入一个好的健康的睡眠？是，那睡眠的一个习惯其实我也很谢谢主持人有这个机会可以我想跟各位听众来分享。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就是说并不是鼓励所有的民众说你这个有睡眠睡不好就一定是要去看医生。其实反过来，你可以先想一想，我是不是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睡眠的一个习惯？那我的睡眠的环境是不是有创造一个让你舒适的环境？这个都是很重要那我们有几个重点可以跟各位听众朋友分享。第一个是什么？就是你要保持你规律的一个睡眠的作息如果假设是说你是属于早睡早起型，那你可能就是晚上可能10点就寝，早上6点就起床那你就尽量规律，因为你是属于这种类型的话，你就尽量规律。你不要说今天很晚睡2、3点睡，那明天呢有可能就是很累了，可能就9点10点又睡觉，这样对身体是不好。那第二个部分是说，你在睡觉的之前呢，最好是不要做一些太紧绷的一些，比如说什么，比如刚刚提到的这个运动，或者是什么样就写很难的这些考卷或者是读就是很艰深的一些书籍。那反倒是希望你能够尽量放松，比如说听听音乐喝一点泡一点茶，喝牛奶或者是泡澡。那还有就是学习放慢
这个腹式呼吸，练习呼吸。那还有就是说，不要让你的卧室，尤其是你的床是变成你生活的一个工作的一部分。比如说床上一大堆电话、电动玩具啊、零食啊、衣服啊，一大堆东西，这样其实是不好的。还有主持人要提醒我们警广家族啊，睡觉前不要去看、去听惹我们发怒的节目。对，没错，这样会让你的情绪更激动。那这样其实是你就没有办法培养好的睡眠的情绪，这样子。还好我们警广医疗网不是那个惹人发怒或者惹人讨厌的节目，否则睡不着也不好啦。主持人因为比较调皮捣蛋的个性我来问一下我们今天的来宾，蜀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医师。虽然你是研究睡眠的，你睡得好吗？我觉得我还睡不错，就是说我常常一躺上去，可能就是有时候我太太有时候在跟我聊天，可能她才问我第二个问题，我已经睡着，所以她不太喜欢睡觉之前的时候跟我谈事情，她觉得我一下就开始就睡着了，这样子。睡得好是因为你研究睡眠，知道该如何好睡吗？应该也还好，就是不过我至少我就要求自己尽量我的睡眠时间是规律的，我觉得这是蛮重要。而且第二个就是说，尽量睡前不要喝茶或喝咖啡，这些东西可能会让你心悸啊，甚至是睡不好。然后第三个就是，如果真的我睡不着，我就不会赖在床上，所以我会尽量维持，就是我上床就是要睡觉，我不会说睡不着就还躺在床上翻来翻去啊。其实有时候你躺1-2个小时，其实你心情就会烦闷，长期累积2-3天，其实我很多病友就是说，他们看到床都会害怕。你睡不着的时候你怎么办？你自己会不会吃安眠药？就这个部分我自己目前是还没有吃到安眠药，不过我睡不着难免有时候会事情多会烦心的时候，那大概我就会起来。那起来之后我就是大概会就是有时候泡一杯牛奶，然后再就是听一些音乐。那我也不会说就一直看书，因为其实看书会让你脑筋又开始动，所以大概其实就会做一些腹式呼吸啊。其实我觉得如果各位听众朋友，如果假设你们也有这样的困扰，我建议你们可以多做深呼吸。深呼吸是很好的一件事，我其实常常会练习，就是把自己的姿势放轻松，好，那半坐卧这样，做一个斜躺的一个椅子，然后你深吸气呢，记得是要吸到最饱的时候呢，然后你要让自己这一口气憋在肚子里面大概3秒钟，然后再慢慢的从你的鼻子慢慢吐掉。也就是说你在吸的过程跟吐的过程尽量依赖你的鼻子。那为什么？因为你如果透过嘴巴，其实你的气流会流动太快，你没有办法真正好好的把这一口气吸到身体里面，被身体所吸收。所以这样的慢慢的呼吸，腹式呼吸对你来讲会有很棒的帮忙，包括睡眠以及什么平常的有压力的时候减压，也是透过这个深呼吸也是一个减压的好方法。好的睡眠它也算是预防医学的一种，因为睡不好它给我们新陈代谢甚至有很多的并发症后遗症，因此呢我们警广朋友尽量让我们维持一个理想的体重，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以减少跟改善它的后遗症，为我们的健康安全加分。我们谢谢今天的专家蜀立台南医院耳鼻喉科林正佑医师带来那么好的主题，今天晚上我们一定有一个好眠。对，祝福各位听众朋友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睡眠，谢谢。开车不要睡觉谢谢林医师，谢谢。 Hello Hello 警察广播的好朋友，今天有什么事情让你感动？ Hello Hello 警察广播的好朋友，我们一起为自己做的梦过生活。